人家大眼秃噜的，人家你就是真要9万9，最起码这老爷们他心里他也撸着，他也得劲儿点啊。你那家让人干的枪毛枪丝逼，你还来直播间要市价钱啊？多大年龄，姐们儿？我今年33是吧？33，身高多些？那我大高个儿，大高161，大高个1.61米啊？161，体重多些？那我瘦点儿，95斤，磨定不呀，姐们儿啊？那该有肉的地方有肉，一点不。那你们不愿意找老爷们像地球仪那样似的，老爷们也不愿意找磨懒的那是那样似的。你说娶媳妇彩礼3金掏了，连屎带尿那么90来斤的，那也不合适啊。那不得遗憾，我长可标准了，就我这小肉可懂事了。家哪儿的？那我是来自黑龙江哈尔滨的。黑龙江哈尔滨，做什么工作的？我这工作反正咋说呢，一年你就给我记上挣10多个得了。挣10多个啥工作呀？挣10多个的？我是卖肉的。卖肉的，那一天天本身咱就卖肉片的呢，你要一天整3顿饭的话，还能不能干活了？这要求大了去了，姐妹儿。那刚开始的话，这不新鲜吗？这如果时间长的话，能减量。你新鲜，你也不能照着玩够了去呀，姐妹儿啊，还不搞呢？能减量？使唤多长时间减量呢？那使唤个月8就减量。使唤个月8的，供你1个月半个月的就减量是不？那对。条件对方的经济水平有要求没？那我对经济条件没啥要求，只要他人品好，干正事就行。收入吧5到10个左右都能接受。5到10个都能接受。你还能生育不？那咋不能？那瞧不起谁呢？你那个带环没？那我没带。没带环是吧？享受过几段已婚待遇了？那从开始到现在一共也就4段。一共也就4段是吧？说的这家伙似的还可怜巴叉的呢，还挺遗憾的啊。一共就这4段，算上你前夫哥不？对，给前夫哥都算上了啊，前夫哥都算上了。你的不良嗜好有啥呀？我不良嗜好我就比较喜欢那啥，闻点臭的吃点臭的算吗？闻点臭的吃点臭的啊？对，嗦了点臭的不？反正这不这那啥有啥臭味儿都行啊？那不行，那我也挑，不能啥都吃，那粑粑不行。那吃啥臭的呀？那啥螺蛳粉你吃不吃啊？螺蛳粉榴莲啥的呗。那对。那闻啥臭的呀？愿意闻啥臭的呀？那我可愿闻那臭豆腐那味儿了，还有那汽油味儿了，我都可喜欢了。老爷们脚臭行不行？嘎吱窝。自己家老爷们反正也酸叽溜的闻一下也行啊，酸叽溜的闻一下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呀好呢好，你对另一半有啥要求啊？那要求的话就是那啥，身高必须得超过170。为啥必须得超过170啊？那他小个儿不行。小个儿不行，小个儿浓缩的都是精华，姐妹儿。秤砣小压千斤，胡椒粒小辣人心，你不知道吗？不行，我感觉低于170，反正我怕他家伙事也不够用。你高于170的，他背不住的家伙事他不够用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低于170，你寻思寻思，个上他都找不上来，他指定找他正地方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还是吗？是真是，姐妹儿。你说你本身就1.61米的个儿，你要求啥个头呢？你就找个1.65米，一左一右的往上的就得了呗。那行，他要是1.65米，他要是身体好也行。对，个小他背不住他家伙事儿大，是不？你不就差在这方面吗？那对。行。完那个体重呢？那体重的话不能超过200，超过200不行，那肚太大了，还是。别的不没有了吗？那别的没啥了，再就是得孝顺父母，人品好。不良嗜好都有啥呀？那啥冒烟的我不会，8+1我能喝。冒烟的不会，8+1能喝。别的呢？那别的没啥，马长城的话，这逢年过节也麻点儿。活啥的不需要说什么那个太后坐龙椅吧？哎呀妈，那是啥呀？我可能干了，我有自知之明，咱就是一个普通的农村妇女，不能那样。也不是，那不需要什么海底捞月啥的吧？我明白了，那不需要，到
说我俩一起研究就行啊，一堆研究是吧？你说这姐们儿，这姐们儿长得跟2号她姑娘似的，大哥。大哥，你说你小眼巴叉的，你是相中没相中啊？来电不来电呢？瞅着有没有有没有就是情绪上的波澜呢？不一涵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小女孩吧，看着挺好看的，但问题是她咋的呢？就我摆弄不了，她这饭量有点大，你知道吗？这不天天整，不得给我钉墙上啊？是不是？所以说我这一天都不用上班了，所以说这个就不能考虑了。大哥，你1米81，体重180来斤，你要是用上劲儿的话，你都行给他扔到墙上刻那里边，你还摆弄不了他啊？他1米61的个儿，你要使点劲都行给他压成啪去了。一涵呢，他一天3顿饭，我跟你说，这一看这老娘们就饭量大呀！我跟你说，不是一般碴子。大哥，是不是你家老二不行啊？啊！你要不然你当王八呢？你老当王八，你就从你身上，就是你1年10来万挣着，养车也好，养几台车也好，我一点老爷们的自信我都没看着。家人，我说的没毛病吧？啊，底下的要钱的不行，上边的要劲的还不行啊！前老娘们完前妻还他妈搞破鞋，还跟老板连上去了。你呀，你真是你呢都到家了。你说挺大个老爷们，真的一点自信的劲儿，家人们呢都没有。我都心真的，他是咋的？前列腺让人做肥大了啊！来，我问一下，他上面这大哥，你是奔着2号来的，还是奔1号来的？不是，我相中那小冻龄了。小冻龄，那个大哥你多大岁数？1.7米，体重多些？体重那啥，那个168。168斤，差2斤，家哪儿的？沈阳的。那个不是耍的吧？不是，那啥玩意儿软皮捣烂？不，我可比2号那强多了。比2号强多的是强多了，咋离的？咋离？和平离的呗。和平分手是咋？上边不和，下边不和呀？可能都不和，有点都不和，和平分开的，没有说那家伙是他干的叫抓的吧？那没必要，能过就过，过不了就分呗。有孩子吗？有。那孩子现在归谁呢？归他妈。归他妈。你当爹的负担点不？必须得负担点，大老爷们儿不得拿点吗？大老爷们儿得拿点，什么工作呀？我这工作就拉倒吧，遗憾就别说了。你相亲别问工作了，相亲必须得问工作呀。你越不想说，我越想问呢，大哥呀。不是，那工作你怕啥的？你不偷人的？不是我倒想养汉，但我也养不了那玩意儿。但我挺冒汗的，就主要我说完，我怕给这俩女嘉宾吓着。点破还没有啊！说个工作就能给他俩吓跑了，吓撂干的了，我咋那么不信呢？我都怕你嘚瑟。怕我嘚瑟咋的了？咱俩也没抓着过，你怕我嘚瑟干啥？你怕给我处没了？不是你别闹，一涵，咱玩归玩，闹归闹，但是你别拿大哥开玩笑。你抓住你干啥？你咋那么好看？不是，那你到底是干啥的，大哥呀？你做啥工作的？简单点说就咋说呢？我委婉点说吧，就跟烧烤多多少少有点关系。跟烧烤工啊？啊，算是烤工吧。那你是给别人烤啊，还是说自己当老板呢？别人给你烤啊？我烤别人啊，你烤别人？对。那你考公1年挣个5、7、8万的呗，给人打工的呗。埋汰谁呢？一涵呢？我这真不是吹，1年带干不干30来万。1年带干不干，咋烤龙肉啊？啊，还烤人肉啊？哎，你这个说对了，一涵。烤啥？我哪个说对了？你这第二个。烤人肉。啊，对。好死人，不是，就是火化场工作的。哎，对了。啊，练人的呗。啊，对。就往里边一个炉往里推的。啊，对。哎呦我，这活好啊，家人们。啊，你这活有外捞吧？啊，你就谁想整个头颅啥的，是不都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你这保守来说，不得30来万呢？就火化工，
哎呦我的妈，那太好。知道就行。有些话咱就看透不说透，一涵咱们还能是好朋友。那你那属于是就半夜火、凌晨火，就是基本就是下午没啥事儿呗。中午12点就下班，就你看中午12点就下班，那你这活好啊？那你就是你这阳气啥的，那得老老那啥了。还行吧，反正也不行。你看这脸干的都不好色了，那刷白刷白的是吧？嗯。那你那个啥不是？那能放点孜然粉啥的不？不得就那脑瓜子不得给我干放屁了？不是，那大哥，那我想问一下呢，就是那个你这活的话，就是现在属于淡季还是旺季呀？你这功夫，这玩意儿没有啥淡旺季啊，这功夫就是没有啥淡旺季呗。对，谁也决定不了的。但是这个时候还能差点，就是春秋两季多少能忙点。春秋两季多少能忙点？那咋行干这活的呢？谁给你介绍的？哎呀妈呀，这我也当时是找人弄呛的强进去的，找人弄呛的强进去，你这活好啊，家伙的。你这个啊，不是？那我问你，大哥，就是要整不好了的话，等会儿要摊上个物质逼的话，能不能给他定个头颅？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那要物质逼的话，就是啊，给我练了，行不，大哥？我都老憋，我一天天憋的了，我都播的老憋气了。不是练不练的哥是不能说啥，但是你不冲别的意涵，就是这面子我指定给你，头颅必须给他安排上，是吧？哎，你大哥，你是咋的？到时候练完了之后，你送出来给家属剪呢，还是说你还得带剪的？不是，他要家属不愿意剪，我就那啥了，我代剪，但是你多少你得表示一下子，是不？多少不得看表示吗？还得给你费用吧？不白剪呗。但是他，对，但是他家要说不要，我就拿那管子给他吹，让他就飞了。飞了，那有没有没烧净的，没烧了的？就一拿出来，看火候还不对，这重新再给推回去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不能，那不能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没有那样事儿的是吧？没有。那玩意儿都是说看时长啥的呗。对，一般都得1.8的。一天最多练几炉啊？那可不一定。哦，那你这跟我爷属于一个工种，我爷是烧锅炉的，完然后你是往里推的。你这都属于那啥，一年30来万是吧？保守的说，那忙活你干几年了？哎呀妈呀，我这干到多少了？你看我看看啊，我今年36，哎，7、8、9年了。哎，有没有说到那地方活了的？不是没有，你吓我坐起来了。你整的我胆儿挺大，你这一说，我这后背我都冒凉风啊。有没有说往里推的时候人起来了？没有，起来都没有，但是就啥呢？有那抠嘴的，有抠嘴的，不需要你往里扛不？不用，就是板车往过一抬，完啪往那一撂，一摁小钮，自己就进去。行。我想问一下大哥，那你现在你干几年了？8、9年了吗？8、9年，将近9年。哎呦我的妈，8、9年的这些年不少网了呀。36，那个有房有车有存款是吧？啊，这都有。有机会外债啥的没？机会倒没有，外债多少就是有那么一点点。那你是就是干这工作是这些年都没找着媳妇儿啊？不是，之前有离了吗？啊，之前有离了，用啥离的大哥呀？就我不瞒你笑啊，一涵，这玩意儿不像人说又当王八又啥的，你没有那事儿。这不是说我自己给自己抹烟了，就说我这脸色一年比一年差，完了怕我那啥了，就不跟我过了。啊，怕你英年早逝呗。可能是那个事儿。哎呀，拉倒吧，那就是在外边搞破鞋了，那就是。但是我没抓着，我就那就你挣点钱，真的不够他那个啥的了。这我家老爷们要一年挣他妈20、30万，我都得给他哄成胎盘，真的，我都得舔屁眼子了。完然后那个大哥，我想问一下，彩礼3金能给点不？不是，那必须得给呀。彩礼3金必须得给点是吧？是生活之中有没有啥不良就是不良嗜好啥的小癖好？不良嗜好你指的是啥呀？不良嗜好就是抽点喝点啥的。抽点不是，因为打嘴巴的。啊，那没有，但是癖好我多少有一个小癖好。啥癖好啊？对，不咋好意思说。哎呀，没有啥不好意思的。就是我不瞒你说啊，我现在不属于光棍的一个人吗？我这晚上吧，就是没啥事躺着，就是没睡着之前，我愿意看点别人做饭那小动画片啥的。
自己一个人憋的呗，也找不着人。哎，大哥，那你说你这工资挣着，你说一年30来万，那就出去找一个去呗。你何必看着你说难受吧唧的？哎，你憋挡的那家伙一出一猛那家伙似的100一开支，那不有痛快的吗？不是事儿是那个事儿，我挣的吧也确实够用，但我这人吧，我多少在这方面我有点抠，我感觉犯不上。咱说这老爷们儿，别人老爷们儿啥样我不知道，但我不吹哈。你说你花个3张2张的红票上去齁叉累够呛，整10分20分的完事儿，我感觉我还不如上市场去买点排骨，回来我一顿吃杠香。实在不行我忍不住，我看点小动画片，我自己动手啥的也能对付。那得劲儿啊，那大哥呀，总动手他也不是那么个事儿啊。不是，不能老动手，主要是啥呢？你那啥能受得了？这手受不了。你憋单着多长时间了？单着呀？单着，哎呀妈呀，将近2年了呗。真是两年没碰人啊？啊，就硬憋2年。啊，对，2年就5打1过来的。那你现在你能确保你那台车是发动机啥的良好不？就我不能说是巅峰状态，但是绝对也是9成新。打火着不？必须着，没啥异响。必须没有啥异响啥的。你要跟他，你副驾驶拉着他的话，跑高速能跑多长时间呢？这玩意儿，咱说一涵不怕笑，这都多长时间没跑了？这也不知道现在不知道啥情况了。大哥一天能跑几趟啊？这我估计，反正我那时候之前有前期的时候，怎么也得溜达个2、3趟啥的。姐妹儿，你看看你这个行，这个，咱家憋2年憋当的了，成硬实了都啊！你不正好一天要找一个供你3顿饭的吗？啊，这行这个，你别看他脸煞白，别的地方可都那啥呀，硬实了。那是我了解半天了，我看这小伙长得也帅气，谈吐也幽默，各方面都够用，是挺好，我得珍惜。3生3世，然后3金的话呢，你就给我买个金对戒就行，你一个我一个，照个万把钱买就够用了。啊，那行，这玩意儿那说3万3，你该说不说，老妹儿你是咋的？我这长得是白不呲啦的，没相中我呀，还没拿我当回事儿啊，有点要少了吧？不是哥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人吧，就是正经过日子人。我觉得要再多的彩礼，到最后咱俩过不到一起去，要太多吧也是徒劳。你看你这白多好呀，我就得一白的，到时候咱俩要生个大胖小，那得可白可漂亮了，都得是大眼睛双眼皮儿，我就得意你。你可吧？你要说大眼睛双眼皮，老妹儿，你这一说，我多少心里都没有底了。我这小眼巴叉的，你整个大眼睛双眼皮，那能是我的吗？你可别闹。不是哥，那咋不行？你得有自信，你看你多帅呀！就你的长相就符合我的审美，你知道吧？哎呀妈，你那啥，别扯了，老妹儿，行，你放心，彩礼这块你真的，我没说你3万3，哥有点也不吹，别说给你10个20个的，我给你翻个倍，给你个6万6啥的。完了3金这一块吧，你也别说3万2万的，我寻咋现在价格反正也不高也不低，我领你去就是照个5个左右吧，你去挑一下子。那行，小哥，我能感受到你的真诚。刚才吧，一涵，你问你咋没给我问仔细呢？你还得我自己亲自来问一下，我还不咋好意思问。小哥，我想问问你，就是你那啥，你那身高多少呀？不是，我正常就1.7米，我也不爱穿那内增高那玩意儿，大老爷们整那玩意儿干啥呀？就是那啥，就是你家亲戚的身高，你家弟弟的身高。我家我独生子。他独生子没兄弟。你有，你家兄弟跟你同年同月同日生。还有这事儿，那我妈没告诉我呀。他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哎呦我的妈！不是。你想问啥呀，姐妹儿啊？啊，也没有哥兄弟儿啊。小哥，你那啥，你低头瞅，你低手瞅。哎呦我的妈！还得抬头呢。啊，你问人懒的啊，这么个事儿。
不问人那玩意儿干啥呀？上来就问这么隐私的问题呀？不是小哥，你看你长得却白的，但你老弟只剩不带白的，就是我想知道你这老弟是不是大高个儿？不是死道吧？你这刚才这一说低头吧，你一下一涵一说什么玩意儿，你瞬间给我脸干透红。你这么说我就懂了。咱说你作为一个姑娘，你隐晦点，你委婉点，你给我大老爷们干不好意思。但是我多大吧？这玩意儿你说咋整？谁老爷们儿没啥是量大玩意儿？但我可以这么跟你说句话，你不知道你听过没？就是不有那句话，个大长脚，个小长鸟。反正我1.7米，你自己合计吧。那指定硬呢，指定撸着。再说你说姐们儿，你问着那啥，他都2年没搭着边了。那行，就正符合我的要求，我挺满意。今天一涵，你想不是姐妹，我听你的话音，你想找多大的？我就想找个3号小哥这么大的啊，就想找个3号小哥这样式的是吧？那你俩就是不行，点个关注，你俩下去了解去呗。那我还有一个要求，小哥，你要是能同意我，咱俩现在咱就点关注，咱就下去，我一会儿我就找你。啊，那你啥要求你说呗。那就是我刚才不说了吗？我一天我得吃3顿饭，你必须得给我供上。你要是供不上我的情况下，你要休息的情况下呢，你就给我拿1000。完了你就不用管我了，我自己我就出门了，我就出门觅食去了。出门觅食是啥意思呀，家人们呢？就是啥意思吧？我没理解错的话就是啥呗？我整个好人缘，完了他妈掏钱媳妇让别人玩，是这个意思不？不是老爷们格局你得大一点，那你说你供不上了，你不得让别人供吗？你说你刨不动的地，有的是人能刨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我这老妹儿，我要骂你一句好像咋事？你可去你奶奶个3孙子的吧！这啥格局？谁格局再大，那媳妇能出去呱俩垮一匹，我还得给媳妇拿1000块钱，说你出去找老爷们要出来，你下子吧，别人白出了，这家伙站起来趴下，呼哧哈哧累够呛，整一身汗，我给人拿点儿，你不纯在这跟我俩扯七仙女跳皮筋，纯扯那鸡巴嘚儿的吗？你可别扯那犊子了。不是，那你说找那玩意不就是用的吗？你这3顿饭刚才你也说你也给我供不上，那你说你是练那玩意的不行，你就给你那2弟直接给他练了得了呗。你说你长那玩意有啥用啊？你留那玩意，你留你都白留，长你都白长。再说了，我出去那叫造福人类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那你说你咋这样式？你这老爷们你格局太小了，我告诉你。不是你还我格局小，那你格局大，你真的吗？你上一涵这相啥亲了呀？你挂个牌儿，你告诉他妈的哪个老爷们愿意玩你就玩吧，我不要钱，我还给您点儿。你不就推那点玩意儿吗？就说白了哈，老妹儿，你真的你别找人了，人都满足不了你的欲望了。你不行，你看看哪块哪个村头有那大叫驴啥，你去出了一下呢？就你这样的，就那猫驴子，我估计都受不了。你啥玩意儿？你上来你跟我俩搁那扯这个呀？你说你往那一坐，这家伙摇头尾巴晃的，一开始瞅挺好，你个冻梨，我跟你讲，就冻梨这玩意儿，他妈在东北是狗屁都不是的玩意儿，他妈一晃你就远咕当的，你给我上一边去吧。你太烂了，真的！你还赖我大哥骂你，你这小烂逼呀！你咋的？没懒的不能活呀？啊，还咋的？这老爷们一天必须供你3回，供不上的话，我就得出去，我找别人玩去啊！就你上来这么相亲，你爹知道吗？我问一下他呀，我想请问你一下的，大哥，你说。一涵，我突然想起个办法来，你认的老妹儿，就是人这玩意儿，这二哥还是说2弟的，我整不了。不行，我就给你找个那个狗的，你看或者啥的，我给他那玩意儿嘎了，你成天往你那里一塞都得了呗，你省得找这找那去。你搁里你给我囊上里，你给我炫的往那一坐，你看你得啥样的。你就不识节，你好像虎皮协会会长来了。你说你瞅瞅你自己没有镜子，你没有尿吗？你长得跟个癞蛤蟆一样，你看我一根头发丝都敢过年了，知不知道？还搁这相不中我呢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我还不跟你瞎了，一涵赶紧杀人痛快，你这话唠的给我找一个帅的、高大威猛的。姐们儿，你现在吧，我就是你知道我想干啥吗？我想给你颁发个徽章。妈，那行啊！这直播间8000来人，我想给你整个养汉卖逼章，真的，我感觉就是跟你太恰到好处，太搭套了。你刚才能唠出那虎嗑，你都震碎我的3观了，家人们呢？啊，姐们儿啊，你太嘚儿了，你是小烂逼，全网你都出了名的烂裤衩子呀你啊！我都刚才你上来相亲，我都相信你试图从良了，你也不积德呀你呀！就你们这帮小姐现在他妈满平台来接客来揽客了呀，哪有那二逼奔你上去呀？还得这家伙似的，我出去找老爷们儿，你出去吧，你出去接活得了个嘚儿的了呗。你等一会儿一涵，你骂他行，但是你别刮了我，啥玩意儿二逼奔他上，我不就奔他上来的吗？
那意思我是那二逼呗。再说你说你这个小冻梨，你说那玩意儿说的还怎么的？看着你头身都过年了，咋的？你是啥地方的？你那风俗习惯挺特别呀，人家都吃饺子，你家看头发呀？那你要看头发真的，我有个哥们儿开理发店的，你看你得那个不？要实在不行，我还有个哥们儿给家养羊的，不行那羊毛我全划拉送你家去的，你家就看那玩意儿得了，就别吃那饺子了。不是，闭嘴！你们这样式呢？新时代的女性格局必须打开，你知不知道？就我闺蜜现在她们都是5个对象，我这都少了就1个，你这扒着还不让我挑上了？那你看我3斤彩礼我也没多要，就让你供我3顿饭，你说你还供不上？你这骚波一真的，这养下了我呀！来，大哥你说啊，有理不在身高，你吵吵啥？你真的。我感觉现在已经满足不了你，你不行，你去找找三哥，就那几年玩蜥蜴那几个应该出来了，你不行，他们能满足你，能给你整的满登的。就是这样式的，这货还真的，你还活人世间干啥呀？啊，就得给你整个单炉，给你练了，整个头颅姐们儿啊！明天能不能给你预定一波啊？你死了得了，你这个替你咋不替这个得癌那个得癌的？你怎么不替好人嘎巴去的呢？啊，你个烂赵康门的，你个烂窟窿眼的，也不用逼他了。你瞅那张大逼嘴，这家撅去的。来，我问一下，上边这个姐们儿是奔着2号的小哥来的不？啊，对，下午好，一涵，对，我是奔2号的上来的。奔2号上来的姐妹，你多大年龄？啊，我今年37。养汉不？不是，你看一涵，你说笑了，我养那玩意儿干啥呀？我不养。不养汉是吧？不用说，就是4平。吉林4平的什么工作？啊，我现在在那个超市做那个营业员。营业员，年收入多些？年收入的话就是7到8个左右吧。7到8个左右。有房有车没？现在有房，然后没有车。有存款没？存款多少有点。负债啥的有没？那个没有。有瘾没？啥瘾？两口那方面瘾。我瞅你这家面色好像带点冷淡的架势呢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个还行，一般吧。一般是有还是没有啊？一般呢？不是，我现在单着一行。有需求没？那就是要是有对象的话，那肯定多少有点需求。那要是没有的话，那就挺着吧。完，然后那个啥，姐妹儿，我问一下他，那个彩礼3金有点想法没？这个多少的话都得要点儿，多少要点儿是吧？合情合理不？我觉着是合情合理。你觉得合情合理？有子女啥的有没？有男孩是吧？归谁了？对，归对方了。归对方了，每个月负担点不？1个月的话拿1200。你现在有房有车有存款，完然后有没有负债饥荒啥的？那个没有。没有饥荒啥的。好的，可以。我想问一下那姐妹，你就是能去对方那头生活不？他沈阳的。这个能接受，可以没问题。不良嗜好是啥呀？不良嗜好的话，就是偶尔跟同事聚餐喝点8+1，但不太多是吧？完然后喝完之后乱套吗？那乱啥套？我喝完之后就自己回家了。喝完之后不说得谁跟谁要吧？那个放心吧，那个不能。对，这个都不能是吧？可以。完那个啥，父母身体健康不？父母身体挺健康的。跟你给一腿生活的吗？目前没有跟我在一起生活。没有是吧？完那个就是你这块，你定算是也孩子在前夫哥那儿，自己轻手离脚一个人，跟他在一起的话，能给对方生一个不？这个如果在一起的话，肯定得生一个。能接受婚后的夫妻生活不？那个婚后的夫妻生活能接受一涵，能接受，就是就怕你要的太多，要不然就是夹夹咕咕不让玩。这两者你都不占吧？那这两者我都不占，挺正常。哎呦我的妈！都不占，挺正常就了解的哥。行，了解啊。但我先问一下子咋的？刚才说喝点吧。我意思吧，以后喝点你不行你就给我带着，因为咋的，你自己出门我不放心，你万一卡了啥的不咋太好，整的还你是怕他卡了呀，还是怕被别人续了呀？不是，就是我怕他卡了，主要我心疼他。完了就啥呢，老妹儿，我寻思这一块吧，就是那个你看彩礼这块，你刚才说多少也没说出要多少来，我给这1号的小冻梨刚才还给66000呢，别看他咋样撅嘴赌气当塞的，你真的到你这哥给你88000，完了。就是3斤这块别整3斤了，整个5斤啥的，到时候咱也照个7、8个买。我这块哥呀，条件还行。
不是哥，就是不用给我那么多，差一不二就行。你这么的，因为我也不想让别人认为我就是相中你就奔你物质去的，是不是？彩礼不用给我多，哥就给我3W 就行。然后你说的那个3金吧，说实话也不用那个买3金了，因为我觉着吧，现在这个挺贵的，也不实用，对不对？钻戒啥的也不需要，因为天天上班的话，我觉着还是到时候咱俩吧，就是照那个7、8千块钱买个小对戒，你一个我一个，然后结婚的时候就有个交换的仪式就行。对，不给你主动给你的，你干啥不要啊，姐妹儿啊？对，要是我打断一下，别人会觉着吧，我这个人挺物质，但是我实际上我是奔小伙人来的。对，那个七八千这玩意儿吧，确实有点拿不上来，真的。那钻戒，我说实话，老妹儿，我还真不是抠，我没打算给你买，为啥呢？我感觉那玩意儿没啥太大用。现在不挺流行那啥 DR 的吗？我就一生只爱你一人，完我寻思给你整个 DR 的。哥，这个真不用，我觉得那个东西吧，说实话不太实用，知道吧？就是犯不上。到时候咱俩吧，就是有这么一个交换的仪式就行。如果是说没有这个婚礼的话，我觉得那个戒指都不用买了，因为我不太喜欢戴首饰。你听我说，老妹儿，就是戴不戴是你的事儿，但买不买那是我的事儿，对不对？我必须得把你重视起来，是这么个意思。就是买完你感觉不行，戴着还是你可以给那儿啪往那一放，但是咱得有。然后婚礼这块吧，我不咋太习惯，就是那种说大操大办啥的，人都正常，就是给我家这边办一下，沈阳办一下子，完你家那边女方要有办一下，咱也就上你那边做一个那个答谢宴啥的。那行，那男嘉宾，那这个我就听你的，是不是？该说不说的，你想的比我周到多了，是不是？行，那这个我听你的，男嘉宾。但是我还得有个重点，你看我之前吧也离过一次，是不是？然后就是那个。有个姑娘归他妈了，我寻咋的？我这年龄也不算太大，说30多岁，我寻再要一个。老妹儿，你这块咋说身体啥的各方面没啥问题吧？没别意思啊，别多心。我没有啥问题啊，男嘉宾啊，我这37也不是说7老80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正常，没事儿。还能生说，就是我问这话有点冒昧啊，你别生气。上锁没？上锁没？那个没有，没上锁，能生，大哥啊，就能生呗。那行，那我这块吧，就是咋说？你看我这条件啥挺好，我就寻想要个儿子。完了，咱俩不行就啥呢？老妹儿，咱俩先给快处过着，就是过个3年2年的。头1年先玩玩，过20人世界。完第2年、第3年啥，咱俩就准备所说的备孕。啥时候生个儿子，完咱俩就啥呢？就小证一领，嘎家婚礼一办。如果要说你要生不出来儿子，那不好意思，老妹儿，你就从哪儿来，你再给我回哪儿去。大哥，你这脑瓜是不是有点问题呀？你还是2逼，你这学没学过生物课了啊？生孩子你必须生，哪有那么多必须的事儿啊？你那籽儿必须是男宝不？都不一定呢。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你种个芝麻，你非得捡个西瓜出来，你感觉能现实吗？这玩意儿我跟你讲，它不是现不现实，那不行就再啥呗。不行，不是行不行，不是我们女人能说的事儿，知道不啊？就是生男孩生女孩是你们老爷们儿，是你们那个籽儿能决定的，姐们儿，不是大哥。我就说啥，一涵，你老说这话，我成不愿意听了。你老盐碱地，我就再好的种子，他能咋的呀？人家不是盐碱地，人家跟前夫都生个孩子，孩子给人前夫那儿。哎呦我的妈！人指定能生，你就万一你是那个绝户籽儿着呢，你咋种不出来的话，跟我们女人有啥关系啊？你这话唠的啥叫觉悟？我之前不有个姑娘呢？再说了，那咋的？那地啊，籽儿撒他那地里了，完他就长不出来果来，赖我呀！我跟你讲，咱说我这家我上来我给没给连彩礼带3金啥的，我说一共给到20了，小20万了，那怎么我花这老些钱娶回来，我就整一个那不下蛋的鸡啊？大哥，那你要这样式的话，我感觉那你就是那个绝户命，真的，你这辈子都没小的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老生男孩的，你一年收入挣他妈20-30万，咋的？你家有皇位要继承啊？你咋那么嘚儿呢？七仙女跳皮筋要多嘚儿，你有多嘚儿啊？挣点逼子就感觉洋巴的好像咋地了？你娶他家祖坟都能冒青烟，你趁啥呀？比你有钱的老爷们多的是吗？比你有能耐的老爷们不多的是吗？你不就是一个他妈往里推人的吗？你有啥优越感呢？你上我这装鸡毛大屁眼子了呀？还必须生男孩，生男孩咋的呀，大哥呀？我问你的，有啥要传承的啊？
没啥传承。但是一涵，我就发现你可干啥了？你说你长得挺漂亮的，大眼睛双眼皮的，你怎么就吃粑粑了？一张嘴恶臭，隔屏幕闻都是一股屎味儿。你干啥？你给自己整点。你说你这么的吧，大哥，你别找这个姐妹了，你放过她，你饶了她，你跟我过呗。我没相中你，你长得太好看，我不行，我怕当王八。我相中你了，大哥，咱俩就你这样式的话，你要是我家老爷们，你躺我旁边，我都得拿个鞋带给你勒死。我都给你你能给我生儿子呀？我能给你生儿子，我啥都能给你生，我那肚子里边能生葫芦娃，行不行，大哥？咱俩过呗啊！你放过这姐们吧，这姐们也是那个啥的，也是老实巴交的。你看你现在你都说出了这么多了，人家奔儿都没打，你知道不啊？啥样啊？要嫁到你家的话，上你家那个门楣，不得让你家哈咕死啊？你这么的吧，咱俩给一对呗。再不行的话，你非得要个生个大儿子呀？啊，对呀，不是那女的，我说不好听的话，这话指定是不好听，但是事实那老娘们那玩意儿不就是生孩子用的吗？那是那你这么的呗，大哥，你跟我溜舅嘛也行。我溜舅嘛现在守寡10年了，反正见饭就饿，见水就渴，一天那家有的时候控制不好，还寻拉裤兜的。你跟我溜舅嘛吧，我溜舅嘛，我溜舅嘛能生孩子。那个叫啥？叫初心，你是他溜舅们呐？不是，这傻逼真的，这二逼真的啊！不，现在这个平台咋的了，老爹老妈们？我问一下他，没人管控了吗？啥人都能上来吗？你这家也就兜里有2个逼子，你但凡没2个逼子，你都属于人老屁股松，你干啥啥不中那会儿，不是我埋汰你，就宁愿相信世界上有鬼，也不能说相信你们互联网你们这帮大恶鬼。你都多说你找不着媳妇儿，你这家伙似的。你姐妹，你就认为这种情况的话，你还有必要跟他相下去吗？不是一涵，我还跟他相啥呀？你说这老爷们儿，你说你上来净说些没用的，就不是我说你长得跟猪头闷的似的，我能看你，我能相，就说我上来我能给你相家，现在我都觉着后悔了，知道不？你脑瓜子是有坑是有泡啊，你是不是看我好欺负？你在那块七七八八说一些没用的，听着了吗？啊，还生孩子生儿子呢，你这上炕你都要费劲了，你跟人沾边吗？你们不能生你，还整个七七八八说这个，还脑袋有坑有泡的。再说你也就知道个猪头闷子，你还能知道点啥？你别说话了行不啊？你这么的也就是孩子没摊上你这爹，孩子要摊上你这爹都心里那个啥，都得跟护士说，哎呀，你给我包不撇了得了，真的。就有你这当爹的话也太遭罪了吧你！生男孩生女孩那不全靠教育吗？老爹老妈们，就你这熊样，你生8个儿子你也教育不出来1个人。都说这老娘们儿他妈上来相亲，估计也没这玩意儿，这生孩子生不了，你还叫个老娘们儿啊？咱说就你这样的，哎呦我的妈！不是我这直播间就你这一个男的了啊！我这直播间就你这一个老爷们儿了。不是你直播间老爷们儿可能多，但像我这样优质的可能就我这一个。就像你这样一年挣20-30万的少是吧？完我就得就是你来我直播间，我就得给你供上。你供倒不用，但是挣20-30万挣多少的可能有，但是我跟你讲，往里推人的可能就我这一个，真的遗憾，你得珍惜。哎呦你给我好好香，我告诉你，别逼了，不用逼了，你不用逼，把你那个坑闭上啊！来，我问一下，4号这个大哥是奔3号美女来的，还是奔1号来的？一涵下午好啊，还有直播间里边叔叔阿姨下午好。我感觉3号挺有眼缘的啊。奔3号来的是吧？我想问一下大哥，你用不用说生个孩子必须是男宝，必须是带把的？你这个是讲究顺其自然的，顺其自然，对吧？对，只要是咱们自己的孩子